下课声叫醒我做美梦的女孩，这一刻我仿佛看见了闪耀的未来，梦想成为那颗星星而存在 Dreaming Girls。 我们一直在海水憋气中默默等待，那平静了许久却万众向往的舞台，终将会站在上面听见喝彩。谁别急着默默等待，那平静了许久却万众向往的